那不行，我哥整一下，不是你整啥，大哥呀？你来找小姐来了？那虎娘们儿，你起不来，你还不能湿上吗？行，拉倒了啊，大哥！那小裤子给你整个，还整个渐变色。哎呀，这功夫整我大哥那脑瓜懒子正好衔接上了。你看他俩还连上了，你离远点，大哥，你正好跟他接上了，跟他那卡不当。腰细可能都长那儿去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，这小腰全长得正，哎呀，这正点呢，家人们呢，这正夹着他那个悠不起来。哎呦我的，真的大哥，哎呦行，真的大哥，相中这1号女嘉宾了。我相中这小三不是这娘们儿了。相中这娘们儿了是吧？相中他哪儿了，大哥？我看挺好的，没准搞里能得不是？我看长得挺好看的。大哥，你就寻思寻思，别说出来，大哥啊！你现在在我等会儿我能给他给你放大，但是我指定能让他放，指定让你放不到里边去。总我看看就行，主要是过眼瘾。先打个眼，先看一下子呗。那不行，我哥整一下，不是？你整啥，大哥呀？你来找小姐来了？没有，你看我这嘴瓢了，睡迷糊起来的。我看娘们这么的来，姐妹儿能起来不？啊，现在就起来呀？那等会儿下播去啊？啊，你现在就看，不是现在他们不起来，等会儿下播上他那时候起来去。你不用我那啥不打？那人家老爷们儿，你看老爷们儿，我也给你拉上来了。这功夫你还拿上情拿上价了？不是起来是啥意思？我起不来，我也没有啊。他起来，我起不来。啥就是你得起来？哎呦我的奶呀，家人们呐，站起来！站起来的意思懂了。这虎娘们儿，你起不来，你还不能湿上吗？行，拉倒了啊，大哥！你重新上来一下子，大哥，我给他给你放大一下子，让大哥重新上来。我感觉挺好的，你咋给整下去干啥呀？我没给他整下来，我让他重新申请，我看看，我得给你放大，我好好瞅瞅。我这好不容易整的，是，我得给你放大。你看看，哎呀，这穿小裤子给你整个，还整个渐变色。哎呀，这功夫整我大哥那脑瓜懒子正好衔接上了。你看他俩还连上了，你离远点，大哥，你正好跟他接上了，跟他那卡不当。我看不着吗？你等会儿，我给你挪过去，我给你挪到左边去。你这也是真大哥，你那脑瓜也当害。啊，这回行。那我不给你接上了吗？不，咱俩接上没事儿，你接他的话，你这正好站起来，那不对吗？那不走。那个，我看看，那旁边的挂的是啥呀？摘呗。不是，旁边挂的备用钥匙啊，那是腰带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看这玩意儿似的，这家似的。你在侧面呢，姐妹儿看不出来个坡。哎呦我操！哎呦我的妈！这比你脑瓜都大呀，一涵呐！大哥，你看你这么不是假的吧？你身高1.62米，体重108斤，咱俩这体格晃上晃下，你怎么那么大呢？我也不知道，我都这腰细可能都长那儿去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这小腰全长得正，哎呀，这正点呢，家人们呢，这正。你那是后天开发的，塞卫生纸了。我家老铁说，没有，这都是我跟你说，就是有孩子之后，吃那个奶水，我跟你说都有点你就是自己喂的呗？喂那个喝奶粉是吧？就是吃2月，然后吃的奶粉。哎呀妈！你瞅人家这大厅，家人们呢，真那么宽敞，啥玩意儿还得挑大的找，家人们一瞅都眼灵，你就别说玩儿，别说那啥了。他主要是吧，他家那阳台啥的采光也好，你转过来你蹦跶，我看到底真假的，你别这忽悠我。对，你是真的话假着他那个悠不起来。哎呦我的，真的大哥，行，真的大哥，这葫芦岛小妖姬，小骚那个行，这个真可以，这他妈前夫哥他妈没少那啥呀，家人们呢，这都是能并上不那腿呀，那大缝呢？前任的功。哎呦我看看，等的大哥，这都赶他妈小姑娘了，真的回来吧，姐们儿，这指定是相中了。
我说实话，我就得意那女的涂点小甲脂油，我看她那透红透红可漂亮了，你没等看着呢，你呱给放回去了。哎呦我，他说这是你大哥，你行了，你别陷进去，大哥，没等咋地呢。我了解了解你，你多大岁数啊，大哥？没多大，岁数啊？岁数啊，那个35，我一下给我整想35岁，比他小1岁是吧？身高多些？35周，身高182。182，哎呀妈，个头不小。大哥，人家古人说咋的呢？个大他长小，不是个大他长脚，个小他长鸟。你说你那1.82米大个的，那不全长那啥了吗？不对，我这跟他说的恰恰相反，我脚小。古人说的不对呗？你说的对，但是我不。你穿多大鞋吧？我问问。我40码大鞋。40码的脚啊？那真不。多体重？体重150来斤，150来斤是吧？家是哪儿的？东北的呀。东北是那个哪一块的东北？东北大了去了啊。那个吉林长春的。长春市里的。那市里的，该编子吧算3环。3环做啥工作的呀？我们家这开小车。开车干啥去？干活吗？开车干活去。开出租车的。那不开，谁开那玩意儿死累的还打表还得扣表？那开啥的呀？开滴滴的啊，跑滴滴呀！啊，这玩意儿一划不就完事了吗？那玩意儿还得哭扣表。你年收入多些呀，大哥？年收入年收入7、8万吧，也就一算，我也没整过年收入啊。7、8万，一天跑几个点啊，大哥？你看10来个吧，也挺累的，往那嘎一坐。那你这是做活啊，大哥呀？那我这往那一坐不动弹。你妈，那敢讲话，一天他妈做10来个点，懒的都做憋屈了，这样吧的。哎呦，真是，我一回到家上去，我就天天得冲个澡，不冲澡那懒整全汗。那你这一天他妈做10来个点，家人们呢？这点好钱挣的他妈不易呀，家人们呢？开几年了，大哥？你们开的都有5年多了。开5年多了。那个离婚的。你咋知道呢？那小伙他也不来我这直播间找啊，大哥呀，来直播间啊。那个离婚几年了？离婚2年多，不到3年。离婚2年多，不到3年，处几个呀？处俩。吃过啥离的，大哥？你非得说呀？得说。我有点不好意思呢。憋了呗。什么玩意憋了？当憋了呗。那跟那不发生关系，那玩意有啥不好意思？人都说了，那人都说咋说？那没当王八没当憋，你有啥不好意思的？我也不，那我那方面事我有点不老好意思整。你看你还有啥？你有啥不好意思？你离婚了都不想磕碜了，你还不好意思整？咱不好使了？那好使，咋不好使呢？你看，你就一说这功夫，他那脑瓜拨楞的跟拨浪鼓似的，下面呢。那你这大老爷们谁说我不好使？你咋不配套？跟你前妻不配套啊？配套倒是配套，他天天要配套啊。那就给他呗，那玩意儿闲也是闲着呀。我天天人家人家他妈女方人30如狼40如虎，50他妈还得能坐地吸一回土呢。你咋你那玩意儿粘连了？不是他一天你是整要吃3、4回大米饭，我这受不了啊！我本身我一天跑10多个小时，那没啥事就给他闷呗，在家下边黑，不跑夜班的时候啊。闷不动啊！你本身干活往这一坐，说句不好，他那喇都要磨掉了。你看你那，哎呀，我的妈！你那个头真鸡巴白长，家们呢？那1.82米，150来斤，真的，你说你30来岁，你这功夫闷不动，那到40你还得废了呢。我原先180来斤呢，能给我硬给闷瘦30多斤。那现在又咋？就是离完婚之后又缓过来了呗？那么刚开始那股瘦的时候都不到140了，这股刚胖10多斤。那你行不呀，大哥呀？你别完犊子玩啊！哎呀，说支棱就支棱。你别他妈两袖清风一本正，咋他妈扒拉也不横？就怕你这个，真的，你肥大不？那不的，正常。那个啥，潮湿。那个就是我想问一下，那大哥有没有这高那高啥的呀？那个个头挺高，就个头高，行，明白了。完那个彩礼3金能给不？
少整点呗，行。大哥，你是营养不良吧？咋的呢？你这瞅你就你给人一种感觉就瞅着好像差点意思这样的。这两天没休息好，那我问跑车跑个长途。那我想问一下大哥，你对女方有没有啥要求啊？有要求，有要求啊，那必须得有啊。啥要求啊？就像这女嘉宾似的，天天就是一个月30天，得有28天给那个指甲盖给我抹成红绿赤橙红绿青蓝紫，我得一看。啊，就是啊，抹指甲盖就行呗。指甲盖不行，得脚趾盖。啊，脚趾盖。你这人有啥癖好啊，家人们呢？你这像我愿意看就是啊，就愿意看，不愿意使唤。你摸摸也行。哎呦我的妈呀！那啥，大哥，我问一下他，彩礼3金能接受给多少钱呢？给个18000的，你要天天说1月30天能给我抹30天，这加点也行。彩礼3金能给18000块钱呢？嗯呐，你这多给点也行，你看人呗。你能接受啥价？啥价？你这玩意直接就给底价整出去了，三五个就行。三五个呗。你手里有多少存款呢？几位数？几位数？你这么的保守点说。6位。哎呀妈，这老爷们儿真的连我阳光大哥脚趾头都配不上。你这一点老爷们儿的底气都没有啊，家人们呢？你那个啥，大哥，我问一下他，你对女方没有啥其他的要求了，就天天给你抹指甲盖就行啊？那不行啊，那得孝顺我父母啊。啊，得孝顺你跟父母一对生活呢？不在一对生活，你不也得有时候不得见面吗？能接受赡养老人的呗？对，我家就我自个儿。你跟你前妻有孩子没？有啊。男孩女孩？跟你一样。啊，跟我小姑娘呗。嗯呐。归谁了？归他了。啊，归他了。你每个月负担多少啊？给那个1500啊。给1500是吧？观察地还没少给，真的。那姐们儿，那个这大哥长春这小伙咋样？你感觉？我感觉挺好的呢，东北的挺实在的，有啥说啥。那你想了解了解啊，进一步的啊？对呀，了解了解。我感觉他奔我来的。姐妹儿，你是祖辈传，瞅得儿不烦吧？没有，反正我瞅他是挺不烦的，你瞅他不烦，瞅他挺稀罕呗。我感觉就是挺来电的，我感觉。那你挺来电的，那你俩是点个关注？那不是啊，小哥的话，我俩得了解一下就。还得了解一下他，看看进一步能不能来电呗。啊，对呀。了解了解。啊，对上路的，那你俩拉个吧。那小哥，你知道吗？我是东北人，就有啥就直说，你知道吗？咱俩在一起之后的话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彩礼的话，你就给我2.8就行。我感觉的话，这就是一个形式的玩意儿，一个形式的问题，然后也是一个态度嘛。你给我2.8，你看行不行？就意识一下就行了。2.8，中也不多，你这行，就看那脚趾盖都给你2.8了。行，那我谢谢你了。但是你知道吗？但是3金的话，你得给我买点儿。我就喜欢那金子啥的，喜欢那大镯子，就是那种轮胎大镯子。你也别给我买太大的，就给我买1样就行。3金我不要，就要1样。你就照个10个 W 给我买1样就行。老妹儿，你看我像10个 W 不？你现在那金子多贵呀，那都敢要我嘎碎了。你不行，我先给你买个金包银，给你买个假的，你先带着呢。等过一段金便宜了，我再给你买呢。不是哥，那你说的话，你这玩意儿也是一个态度，对不？我上哪儿去这一带，上哪儿去一问，这是我对象给我买的，你也有面子啊，是不是啊？那是倒有面子，你弄的老妹儿，你不行，我看现在那网上有那个什么198呀、98呀，那嘎全在，都是5金都能给你磕来，他也不知道真的假的，他也不能验，我都给你买来，我脚脖上我都给你戴上，你看行不？不是哥，你说那话不对呀，那玩意儿一戴脖子掉色黢黑，你尤其这夏天了，我一戴的话，你这脖子整掉色了，多磕碜呐！哎呦我老妹儿，你虎哥给你买纱巾，那玩意不掉色，你拿火烧都没事哥买过，哥那家100来克的都挂脖上都坠脖了，我后边都不戴了，现在搁那戴搁2年了，洗澡都戴，都不掉色。不是哥，不是你说的那么回事儿，你知道吗？你就表示一个，要不你见面啥，你也不得送我个礼物啥的嘛，对不？咱就来点实际的，别整那鲜花啥的，我感觉没有用。老妹儿啊，你见面送点礼物倒都行，你要点啥实际的？那玩意儿表示哥一份心意就行了呗，你也不能说照哥偷掏啊，那哥那裤兜都让你掏漏了。
不是哥，到时候你知道吗？你就给我买一个，你放心，我肯定不会亏待你。到时的话，我跟你说，我妈我爸一高兴还从陪嫁底儿呢，肯定你不会亏的，这一点你放心，对不对？我就想带出，你知道吗？让家人看看我找到一个好老公而已。那聪实在不行，到时候你爹你妈给点陪嫁的，到时候我也不要，你都买都添里得了。我跟你说，到时候另说着。我跟你说，你这头脑真够用，你知道吗？但是你知道吗，小哥，我是这么想的。你看我虽然是二婚了，对不对？但是的话，我也不是那随便的人。到时的话，就是咱俩在一起之后的话，你就给我拿开包费，你知道吧？这个你能懂吧？我不用直说，你就给我9.9就行，咱俩长长久久的。但是你知道吗？这个你不能给我俩讲了，你这个必须得给我。我跟你说，你要是不掏钱，你绝对不能碰我，我肯定不让你碰我。虽然是二婚，但是多少的话，我得要个保证。我跟你说，你就放心吧。你就开包费的话，你开完之后肯定值，因为我不是随便的人，这辈子我就跟你了。要多少钱呢？我老妹儿啊，9.9长长久久，9万9是吧？对，9万9那个开你一回包呗。完然后包永久，包永久不，姐妹儿？对，包永久，包永久是吧？你前夫哥也给你9万9了。他那时候彩礼给我的多，你别提以前了。我跟你说，他比我前夫哥好多了，没法比。那你前夫哥给你多少钱呢？那时候小不懂事儿，你把你最好的年纪给了你前夫哥，完然后那个跟你前夫哥在最美好的时光下了个崽的，现在你拖儿带女的老逼帮的，完然后找我大哥还要开包钱呢。我跟你说，现在我以前不一样。你跟我说鸡巴也跟我说呀，你扯毛哨的了呀！农村的公狗瞅你都要抽裆的，你长得像猪泡兰的成精似的，你还他妈有个明星梦，你还敢要个天大芝麻脸要开包钱？那凭你的气质跟形象的话，姐妹儿，你来我直播间要什么开包钱？你直接上，就别说了，家人们呢，你上姚的花里当小姐姐呗。你拿个手绢你都能撑起一片青楼了，你来我直播间作威作福来了，你盯那苦瓜脸，你看大哥像虎逼呀？姐们儿啊，我也没咋寻要的？什么？你没管我要，你来我直播间朝我直播间老爷们要，看我直播间老爷们就不好使，你没管我要。你老爷们都没说啥的，你七七八八的干啥呀？真有意思啊！那老爷们，我问问吧，大哥，你一天天懒闲都做抽筋了，挣那个一年挣那10万8万，能不能给他开回包？你要能给他开回包，今天一喊我啥话都不说了，你赶紧就领着他下去，别耽误我直播间大家伙的时间，我再给下一个申请。我这直播间不是说没逼了。小哥，行了，咱俩牵手吧，点关注，牵手，走啊！我拿包现在就上去。你行了，别整那浪荡劲儿的。你瞅好怡花苑小头牌，你搁那迎客呢，还9块，你要9块9我行。你要是9万9的话，我真没有啊。你实在不行，我上10字路口给你烧点，要一个再不咋的。哎呀妈，咋整的这屏幕啊？怎么的了？我咋卡了呢？你卡了没事，你没卡，你直接说就行，大哥。那行，一下给我整吓我一拘了，吓我一蹦哏儿。那个你实在不行，你当个小姐，我不行花个200、300，我点你一下子，省我花那9。对，一把一开支的。你要说有那活计的话，让你撅着，让你倒立的话，你能拿住这老爷们心，这老爷们1个月还能多找你几回，你还能挣点好钱。但是这姐妹我不是说啥，你在你们当地沈阳也是卖不出去了，整那个下策来我直播间相亲，看看能不能坑着个老爷们儿。我说这对还是不对，家人们呢？在你们沈阳你也是出了名的小骚逼，葫芦岛不是沈阳的。你他妈老鹰抓小巧，你好那个大傻屌我跟你讲，来我这直播间相亲白瞎，浪费那时间。你要是躺在干草垛子上，比这来钱快，姐们儿，你都老套筒的了，你还9万9，能趁着价格吗？你卖得了呗，3块钱买一块豆腐都他妈比你嫩。你跟我说啥？你是太上老君呐？你他妈可你现在能他妈长命百岁？你是仙丹呐？你灵丹妙药啊？老爷们不好使，塞到你那里边能好使啊？你个烂裤裆，你跟我说，你那尿壶镶金边了？你给大象口活，给他们鸵鸟揉蛋，你们全家都没有一个好操啊？你跟我说，我发现你这个臭主播，你知道吗？你是不是狗拿号多管闲事儿？你说七七八八的，我多管闲事儿，家人们呢？你们这帮骚逼不就是合了不贵卤的贵吗？家人们呢？彩礼3金我不要，我要金的，我要开包钱。那一个老爷们舍得在你身上给你花钱，不就是想耍空着话，想豁了你吗？想玩你吗？你说你钱最后要的不少，完最后你把着护着，你不让这老爷们玩，你不就是跟你前老爷们拉帮套的吗？
我跟你说，你知道吗？你别从那嘎七七八八，你跟谁俩呢？真有意思啊！我跟你俩呢，这种问知识，你走道捡个灯，你欠玩的命，你冒白的，咱俩等会儿来，鱼，咱俩一人30秒行不行？你说吧。行，我说，对我说30秒。你冒白汤，你烂裤裆，你不开美颜，脸上大疙瘩，比老爷们懒都大。就我这直播间没女的了，就你这一杯逼呀！你这家给我直播间这老爷们哈过的。等会儿没到点，行，到点了，到你了，到你说30秒了，说吧，去下去说去吧。